Hello，大家好。今天呢要来跟大家介绍的曲面编辑工具是旋转成型。我们已经这么多的功能呢，我们已经进阶到了尾声。好，这个是旋转成型的一个工具的图示。好，那它这个图示呢，它有2种功能在里面哈，一个是旋转成型，一个是沿着路径旋转。好，那这有什么样的差别呢？我现在来开始为大家做简单的说明。好，那我们很常用旋转成型或者是沿着路径旋转的这2个功能呢，可以拿来做宝石的构成，或者是宝石的镶嵌等等的。好，因为如果是以宝石来说的话，如果你们有一些现成的模型可以用，当然很好。但是也有很多的情况是我们拿到了一颗可能客户或者是厂商甚至是我们自己购买的一个特殊形状的宝石。光是蛋面的话也是有大有小，然后它的各种蓬度啊，或者是厚薄也都有差异。那一般常见的蛋面呢，我们可能有大概分2种。一种就是像这个，它是平面的，完全就是下面底部是完全的平整的一个截面。那像遇到这样子的宝石呢，我们在制作模型当然就相对的简单。不管它是圆形或者是椭圆形的这个基本造型，我们只要以这个立体工具呢拉出一个形体之后呢，好，直接再去用布林运算的方式插集，把它下面的地方扣掉，扣掉下面就可以了。好，所以如果下面是平面的话呢，制作上来说相对简单很多。好，那另外一个情况可能需要自己去做测量之后，然后来建模的，就是这种。好，我先把这个下面的曲面隐藏下。它是一个双凸构成的双凸曲面构成的一个椭圆形蛋面。它上面是蓬突突的，那下面的底呢，可能因为克拉数的考量，我会尽量保留比较大的克拉数，所以下面会保留一个椭圆或者是凸面的一个底面。有这样子的情形之下呢，这样子的宝石我们可以自己透过旋转成型的方式来去做一个运算。好，那我们先以这个椭圆形来说好了。好，椭圆形的话呢，我们一样是在经过实际上的话当然是经过测量啦。那我们现在先以一个比较快速的方式先画一个椭圆形。快速的建构一个椭圆形的这个轮廓线。好，那我们有轮廓线之后呢，第2步我们需要构成的是它的这个蓬度，也就是上面这个曲面的一个厚度。好，那为了让大家看清楚，好，我可能用这个面来看。好，我们需要构成上面的这个蓬度嘛，那我们可以利用这个弧线工具，抓2个点，起点跟终点。好，那就可以很快的构成了这样一个弧形的蛋面。好，那当然我们也可以依据这个造型呢，因为蛋面可能它会这个骨的程度不太一样，还有的时候是比较这个部分是比较斜的，那有一些可能侧面的肉会比较多，所以我们也可以透过曲线的编辑，先把我们侧面的这个弧线给制定出来。好，那接下来是下面的这个弧线，所以我们是一样的操作就是弧线工具的只要有起点跟终点的都可以。好，这边也可以。好，2个点，然后拉出一个往下的一个蓬度。好，假设是这样，目前这个是我们有点像是截断面的一个侧面。好，那我现在呢要执行的动作是沿着路径，我等于是沿着路径旋转，也就是我们滑鼠的右键。好，它的
原理是呢，我们必须要有一个路径，以及一个截断面，好，以及一个轮廓线。好，那轮廓线的话，我们其实只需要一半就好了。所以我们刚刚画了完整的截断面嘛，我们需要把它做一个扣除。好，那原本这个线也可以删掉。所以我们现在有的素材呢是这样子的。这两条线把它连接在一起，用 join 的方式把它连成一条开放的曲线。好，我们现在有的素材呢是一个侧面的一个截断的图形，然后还有一个所谓的轨迹哈。轨迹呢就是符合我们蛋面的长跟宽，然后这就是我们侧面测试的一个高度。好，那我们在执行这个动作，好，它是以图示来说，它是沿着路径旋转，所以我们必须按下滑鼠的右键。好，选取轮廓线，我们就轮廓线是这个。好，我们刚刚切一半的这个，好，沿着中心切哦。好，它是沿着中心做一个等分的切割。好，接着呢，选取路径，路径就是我们做的这个椭圆形。好。接着呢，要选取旋转轴的起点，那刚好就是我们上下的2个端点。好，担心的话，一样 Shift 按着会做一个垂直的运算。OK， 它很快就帮我们建构出一个所谓蛋面的一个基本的形态。好，这是蛋面的做法。好，刚刚说的是沿着路径旋转嘛，那最一开始的是旋转成型，左键一般常按的左键是旋转成型的这个按钮。那旋转成型它们有什么不一样呢？它少了路径，也就是它必须它只要旋转成型，只要有一个旋转轴，它就可以做一个角度的运算，就可以把这个形体给扫出来。好，以我们现在画面上看到的这个水滴造型。我们以这个造型来举例，因为它是一个完全对称的造型不管它是在上视图也好，上视图或者是我们的测试，它都是一个可以映射的一个造型。那像这样子的一个可以找出中轴线的形体的话呢，非常适合用旋转成型来呈现。好，那水滴的话呢，我们一样先理解一下这样子的一个造型。好，这个是我们的到时候的旋转轴线，那旁边的这条弧形呢，就是我们旋转的这个一个轨迹，一个路径。好，所以我们要先把这个水滴的这个线条给做出来。好，做出线条的话，我找一个干净的地方。好，在这边。好，水滴非常简单。好，一样是画圆。好，画一个圆形，然后点选圆形就会出现这些节点。好，那我们就点选最上方的这个，好，单选最上方的这个节点，把它往上拉，好，它就出现了一个胖胖的水滴的造型。好，非常的简单。OK， 这就是水滴的这个侧面截断面的完整线条。那一样啊，我们这个沿着不管是沿着路径或者是旋转成型，我们都只需要一边就可以了。好，所以我们可以做一个扣除的动作，我们可以把它 trim 掉。好，再画一次。好，习惯画线啦，把它删除，感觉比较精准。好，一样把它做修剪的动作。好，用线来去扣除另外一边不需要的线条，那再把这个辅助线给先删掉。好，那接着我来操作的就是旋转成型。好，也就是滑鼠的左键来按下去之后呢，选取要旋转的曲线，也就是这一条。好，这个轮廓。好，旋转按 Enter。好，接着是旋转轴起点，好，刚好就是我们的上下的端点。好，它接着是起始的角度是0度，那没有问题，我们按 Enter。好，那第二个终点呢是360度，也没有问题，所以按 Enter。好，它就完成了这个360度旋转的这个运算。OK， 很快哈，做一个
这种，比方说水滴形的珍珠啊，或者是类似像这样子的一个圆润的造型，圆润完全对称的这个曲面呢，旋转成型非常的好用。